原来大熊猫真的能听懂人话。哎，你这个时候才来啊？今天的盆盆呢已经喝完了。当听到奶爸说盆盆奶已经没有了，小杰瑞气的小手拍地破口大骂，奶凶奶凶的模样瞬间戳中依依的心巴。当刘奶爸吐槽美美哪哪都短时，能听懂人话的小家伙气得疯狂挠树杈子。咱就是说给一个女孩起这个外号真的好吗？胳膊、屁股、头、耳朵哪里都比较短，母短美美。而实习生小玉无意间吐槽草草时，美美更是气得在树杈上上蹿下跳，仿佛在说敢区区我妈妈豆沙了。但听到道歉后，美美还是选择了原谅。我那个脸就长得有点老气。没听到我们商量吗？他说不准你说我妈妈的坏话。对不起妈。当游客介绍没脖子的小熊是花花时，倔强的花宝鸡当即辟谣，哪怕脖子都快抽筋了，也要露出天鹅颈。不过脾气再好的小熊也不会任人打捏，更何况花宝鸡骨子里还是朵霸王花。当直男游客吐槽花花吃太多脖子都胖没了，女明星听后立马把嘴里的食物吐出来，嘴里骂骂咧咧的仰头，眼睛不用就倦了。爱在吃，脖子都没得了。不愧是被谭爷爷捧在掌心的小熊，任何时候都受不了一点委屈。当游客好奇熊猫摸起来的手感时，发姑奶爸诚实的回答：“好爽啊！”结果好奇的熊猫宝宝听懂后，立马爬到奶爸头上尝试手感，感觉这几下多少带了丝熊恩怨。福宝作为从小能听懂人话的小熊精，不仅会在爷爷吐槽他跑起来像小猪似破防，并报复似的去破坏院子里种的小树。也会在徐奶爸唠叨个没完事不耐烦，甚至直接抬手给对方一大逼斗。一个小脾气的时候，今天早上我逗他的时候，他就有点小脾气，他可能不喜欢听我这碎碎念，他就想挠我一下。当然他不是真的想伤我，他只是表示一下别念了，我出去了。而当安保大哥让参观游客退场时，本来躺着吃竹子的福猪猪也听到了，立马起身走动，再动了。哎，走了。宠物说，如此聪明的福宝怎能不让人喜爱？都知道如意出差大鹅之前曾打过工，当工作人员提醒小男孩可以摸摸熊猫时，没想到正在炫饭的如意也听懂了，摸摸它。扳手耳朵逐渐变成心形后，和之前的颜值相比还是有一定差距，因此当正在炫饭的他听到游客蛐蛐自己，立马180度转身把耳朵藏好。耳朵长好了，哎，还缺一点。真的是烦死熊了！你们这些人嘴怎么那么碎？哪壶不开提哪壶，人家也是要面子的呀！只能说下次去看大熊猫的时候，一定要背着他们说坏话，毕竟滚滚们是真的能听懂啊。